好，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为大家露营用品开箱哦。今天呢是阿伦才非常喜欢的这个木系列的这种露营的单卷桌，它的品名呢叫做 HTM 户外折叠单卷桌，名字呢叫做逸、e、格，就是飘逸的逸、e,，跟那个《还珠格格》的格，货号呢是 NH 二 EJJ 零零一。 哦，这一个桌子的的重量呢，大概是三点七公斤哦。好，那我们来看看吧。一打开呢，其实可以看得到哦，这一个桌子的保护是做的非常好的哦，嗯、有一个很厚的这样子的一个发泡。哦，看到吗？里面的画面呢，就、这、是、个、像，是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袋子哦。 所以呢，上下两边呢都有这一个很厚的这样子一个发泡。好，首先我们来看一看这一个袋子，好是这种帆布的一个袋子哦，这里就有一个漂亮的挪克的仿皮的这样子的一个标志。好，有一个厚厚的这样子的一个布袋的一个提手。 后也有这样子的一个提档、提拔的地方。好，这个袋子呢，大概就是这样子。的。好，有两个这样子的间隔，而且都是这样子的双向的拉链。 它里面也有这样子的薄薄的一层发泡做这个保护。好，这一个袋子呢，我要称赞一下罗克哦，因为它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海绵的一个护垫的，是一种比较厚的一个袋子，所以呢，就对这些桌子呢有非常好的保护作用哦。哇，还附带了这一个保养的一个配套哦，因为这个是胡桃木。 原木、实木的这样子的一个桌子，哇哦，妈吗？其实制作呢是非常非常的精致漂亮哦。好，其实呢算是一个比较小巧。 的一个桌子，看到吗？桌面呢，讲大概就这样大一点。好，我们看一下，背部呢是这样子的哦，有两个布袋这样子做一个捆绑。好，这是一个有弹性的这样子的一个布，嗯、可以看到吗？这个桌面呢，其实它制作的真的非常漂亮哦，是非常精细的打磨，非常的这样子的顺手的。 非常结实平整的这样子的一个木块，而且色系呢也是非常漂亮的这样子的一个深褐色。好，我们来看一下桌脚部分，也完全没有令阿伦才失望哦，是非常非常漂亮精致的这样子的一个啊、呃、黑胡桃木的这样子的一个实木的这个脚架。 而且这些衔接处呢，都是看起来非常高级的这一种啊五金配件哦，真的非常的漂亮。好，所以整个组装呢啊，可以说就是完全不需要组装哦，就簡直接把它打开来就好了。好，首先呢，我们来看一看这一个桌脚。 的部分，OK，就是讲啊，非常经典、非常精致的这样子的一个啊、呃、桌角。好，所有的这些木的呢部分呢，都是这个所谓的黑胡桃木实木的哦。哦，这个这些啊衔接处呢，都是金属的，且看起来呢，就是有一种很复古这样子的一种感觉，非常的漂亮啊。这一些地方呢。 衔接处呢，这个也是金属的部分，这里呢就有一个加固的这样子一个金属条哦，这样子这样子的方式。好，衔接处呢大概是这样哦，近看一下，看得到吗？好像就有一种复古的这样子的一个处理。 好，下面呢这一个脚也是这样实木的，刚才我看到它也其实附送了四个这样子的塑料的塑料的这样子的一个套脚套啊，所以可以更好的保护啊这一个桌子。好，我们现在把这个嗯什么那个桌板放上去看一看。 好，基本上呢非常容易就组装好了，只是把这一个桌板把它塞进去，这一个衔接处这里固定一下。好，再让大家好好欣赏一下哦。这里其实是有一个贴纸的，可以拔下来，就是一个非常精致的一个金属的这样子一个挪克的一个名名牌哦。好，我们看一下桌面的部分呢，就是这样子的哦，有非常漂亮的这样子的一个木纹。 嗯，所以整个设计呢，看起来是非常经典啊，非常的简洁，但是就可以感受到呢，这一些木啊木条呢，都是经过非常精心的这样子的一个打磨，跟这一些啊涂上蜡这样子的一个过程哦。看到吗？这个、这个木纹是非常非常漂亮的。好，所以整张桌子呢啊，其实是非常迷你的。嗯。 所以呢，它的宽度呢，大概是，呃，大概不到六十 cm，可能是五十几 cm 吧，啊，它的宽度啊，它的这个深度呢，可能大概也是四十 cm 这样子的一个大小，所以。 那看到吗？就配合这个挪克的这个豪华椅，露营豪华椅呢，大概就是啊，算是一个蛮匹配的这样子的一个高度。啊，所以呢，这一张桌子呢，就非常适合当做一个小小的茶几啊，或者是可以摆放一些小小的用品啊，或者甚至呢，也可以当做是一个啊，做一个煮食、煮煮饭。 用的一个小小的一个桌子，嗯，我觉得呢，这张桌子呢，它主打的呢就是这一种啊，精致奢华跟非常经典的这样子的一个啊路线。对，由于现在是啊，在室内晚上的这个昏黄啊昏暗的黄灯下啊，可能大家看不是很出看了看不是很明显这一个。 木的颜色，所以呢，大概是非常温暖、褐色的这样子的一个色系的一个小小桌子哦，嗯，真的非常非常漂亮哦，再配上这样子的一个非常精美的一个包包啊，所以整个配套呢啊，基本上呢就是一个非常高级哈、啊、非常有型有款的这样子的一个露营小小桌子喽，好。 好，这个就是今天为大家做的开箱哦，这个叫做一格的这样子的一个啊胡桃木实木的一个露营小桌。好，如果大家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记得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拜。